Hello， 大家好，我是志祺，今天就让图文不符用七分钟的时间和大家一起来聊聊校外教学。大家还记得以前校外教学曾经去过的地方吗？我最记得的就是从小到大至少去过两三次的剑湖山，毕旅也去，不是毕旅也去。那当时我们还会把剑湖山、六福村还有九族文化村并称为所谓的三六九，堪称是全台学生校外教学必去的游乐园三巨头。不过你有没有想过，为什么校外教学那么常在游乐园玩呢？用教学的名义一直在坐云霄飞车，真的没有问题吗？校外教学或者说户外教育是从英语系国家开始兴起的概念，通指的是在校外学习与学科有关的知识与能力，而它的内涵则随着时代趋势而有所不同。过去近一百年来，户外教育经历过探索冒险、环境保育、亲近自然等主轴的变化，而90年代至今，因为升学主义越来越蓬勃，它于是变成了用来补足因为过度重视少数的课业科目而被学生忽略的其他各种经验与体验。而台湾教育部也从2000年实施九年一贯课程开始，将校外教学纳入中小学教育实施法规之中，同时也规定了每学年至少要举办一次的原则。关于活动内容则提供许多推荐的类型，比如说公家机关、博物馆等社交机构、海洋民俗、乡镇市文化、农牧生态等等，也规定了活动内容要以学生学习为核心，并且避免流于以旅游玩乐性质为主的活动。一等等，避免旅游玩乐性质，那不就是在我们不要去三六九吗？到底游乐园为什么会变成校外教学的固定班底呢？这就得从我们如何挑选校外教学的地点开始说起了。全校或年级性的校外教学地点，通常由学校行政人员与老师一起考量教学目标、学生偏好、家长看法与学生管理等因素之后选择。那在一篇研究剑湖山与校外教学关系的论文里面写道，去游乐园校外教学的最大主因是老师考量到学生的意愿，占总体原因的 53%。另外，在家长的看法中，虽然不一定去过那些游乐园，但至少能够想象得出那是什么样的地方，可能会进行什么样的活动，所以对他感觉比较熟悉，也比较能够放心。而游乐园本身因为有淡旺季之分，在寒暑假等人潮众多的时间以外，他们便会希望以学校的校外教学来弥补有趣的业绩。因此，各家游乐园都会端出校外教学方案，提供给像学校老师与承办的旅行社选择。那除了基本的游乐设施体验之外，内容还可能包含了园区内的植物环境、文化主题的导览与解说，试图扩大游乐园内的教学意义。此外，大型游乐园通常都有足够的防护措施与监督人员，场域又够大，能同时满足让大家自由活动，却又有一定的安全性这两项优点。最后，长期互相配合之下，游乐园逐渐变成学校与老师最熟悉的地方，办起校外教学也比较得心应手。而学生们看到别校的朋友或者听说别的年级也去游乐园玩，当然也会想去，于是就开启了游乐园作为校外教学地点的无限循环。那刚刚说的这些都是以全校或是全年级为单位去出游的时候的考量重点。以人数与管理面来说，学生越多，限制越多，选择也会跟着变少。那如果希望地点与内容能够更多样化，各班自己出去玩，不就解决了吗？但事实上，当弹性变大的时候，老师的压力也跟着变大了。在教育部的规章里面，他要求老师在落实校外教学时，需要自行准备事先的教材，规划教学的内容，并且在结束之后让学生们回馈与给予心得。虽然这并不是一件完全做不到的事情，但对于大部分老师的工作量来说，仍然增加了不少的负担。另外，比较精致的体验或复杂的行程，像是爬山、骑单车，需要更多的帮手和老师一起看顾学生们的状况。不过，根据一份针对台中县市的调查指出，学生家长能够一同参与并分担看护的比例，并不是特别高。然而，另一方面，家长们对于校外教学最大的担忧，却又是来自于安全性的问题。老师自行代班校外教学的压力不言而喻。这些种种的原因呢，都说明了为什么每学年都一定要有一次校外教学，而除了全校性以外，很少的老师会再以班级的名义带着学生走出校门。而就算是全校性的校外教学，也都会以游乐园为主的原因。
但是我们回想一下开头讲过的目标与意义，去游乐园是不是少了些什么？没错，就是学习这个核心概念啊，弥补学校的不足，增强体验、实作与观察等技巧，凝聚师生跟同学间的感情，训练学生组织与解决问题的能力。这么多的项目里面，游乐园顶多只能达到提升感情的目的，虽然大家可能去玩得很开心，却无形中失去了更多可能的收获。大家有没有想过，理想中的校外教学除了好玩还可以得到什么？在制作这集内容的时候，我们查到了一位很会带小学生去校外教学的老师，他花费许多心力带着学生们去浮潜、路跑甚至是露营。在他的分享中，不同的校外教学活动能让你在同学的陪伴下挑战不熟悉的事物，或者训练对世界的观察与适应力。更珍贵的是，在各式各样的场合里，学生之间相处的情境不再只有上课，能被看见的优点也不再只限于成绩，反而有机会凸显出每个人角色的特质跟印象，甚至能让同侪的关系变得更加的和谐。看到这样的结果，我们都对于像这样子的一个校外教学的模式感到热血又认同。这样的教学，我可以。前面我们花了很多时间探讨为什么游乐园会变成校外教学最常去的地方，也分析了学校行政人员与老师的工作量与压力问题。但是我们仍然希望能让大家知道，校外教学绝对可以不只是如此而已。那么你有史以来印象最深刻的一次校外教学是什么呢？如果可以的话，你最想体验怎样的校外教学呢？在下面留言告诉我们吧。最后，如果你喜欢这支影片，欢迎把它分享出去给更多人知道。此外，也别忘记点击下方的红色按钮，按下小铃铛，订阅我们的频道。我们将在每周七天，每天七点，用七分钟的时间，跟大家分析各式各样有趣的生活议题哦。那么，我们今天的自习七七就到这边告一段落，我们下次再见喽，拜拜。